112年3月16，联合船队苗栗扫网队凤霄总会长李宋军长指示哈，苗栗山区加强巡视，今天有海训30公里的哈。那我们现在在头屋北坑这边哈，空拍机先上去巡视看看，啊，有出海的哈，应该这边会敢拉才对的啊。空拍机先上去巡视看看。 112年3月16，联合船队苗栗扫网队凤霄总会长及宋执行长指示哈，今天有海训30公里的苗栗地区加强巡视。刚刚我们空拍发现哈，这造桥北坑山区这边疑似有割网哈架设，我们现在人员啊还是沿着他们走的这条路哈上去，爬一个好汉坡。 一个好汉坡爬完，又还有一个好汉坡。我们上去那边直接攻上去了哈，出发。我们攻上来了哈。上来有没有看到？就网子。啊，人员走到对面那边去了。 这边看起来安全啦，然后有鸽子经过了哈，有鸽子经过了，哎呀，飘过哎，啊你看，啊这间也是新网子哈。 放在上面，放着，应该看到我们空拍机哈，把网子放下来了啊。在这边我们找看啊，看到主竿了，好，我们再把它拉上来砍掉。来，把它主竿砍掉。好，苗题，你来割题，啊，走。 还有搬动我一挂，还过掉，还过掉，啊，还过掉就割题，这是新网子的，好，那来好了，来走嘛，啊。 把它搬啊，很站就好了。係啊，前面用嚟啊。嗱個體啊，又係個體啫喎。好，我們再上去啊。 做緊每拍啦，啊，这边那边也是新网子啊，来，啊，斗笠，还有这边，你看，拉过去那边的，新网子啊，然后我们把它中途把它收一收。 割掉。你这我动的呀？对啊，好。啊，都是把它砍掉。
这是新网子啊，那稍微来割条嘛。那我们再走回去。你看，来，我们收出来哈，那个10公件啊，一大把，一大把，斗笠，14公2只哈，找出来的14公2只，线子1把，还有一条绳子啊。攞包包嘛。嚟，捉個段啦，篤地。把砍掉就好了。冇睇人死喎，都整完。嚟，唔下嗰度人割，喺動割啦，睇到睇嚟咩？嚟搶過去嘅，但係稍稍要嚟割啦，睇住啊！係個睇。係啊，那稍微嚟割啦，呢招啊！兩閃樣嘅啊！好，走。對，等於我講完咯。係啊，過了，係嘅。啊，鴿子過啊？哦。嚟，喺度割咧。係啊。好，坐对了。来，我们这边3个接口割掉2件了哈，也是放下来的哈，把试试搜索一下，还有收到他们的施工哈。鸽子开始要经过了哈，开始经过了。